画堂春·寄子由，宋·苏轼。柳花飞处麦摇波，宛壶尽见新模。小舟飞棹去如梭，齐唱采菱歌。平野水云容漾，小楼风日晴和。济南何在暮云多，归去奈愁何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陈州城内美景多，柳花纷飞的地方，麦子随风摇摆，如金色的波浪一般。风平浪静之后，夜晚的大明湖犹如新磨的镜子一般明亮照人，湖上的小舟双棹齐飞，就好比织衣服的梭子那般在湖面上飞快来去。船上的采菱女们一起唱着采菱歌，歌声悦耳动听。平原之上，水云相接之处，天水一色，碧波荡漾。小楼之外，风和日丽，天气晴好。济南风光如此大好，但依然难解心中的相思之情。归去为何就这般难呢？